新入手了一台家用缝纫机，开箱验货，100瓦大功率，还有扩展台，金属骨架有分量，该有的功能它都有。我今天直接用它做拼布，用的是对新手不友好的香云纱，我用上软而薄的布衬，香云纱沾上布衬不易走形。粉丝送我的香云纱刀口布也有了用武之地。用我的正方形模具画出大大小小的标准方块，沾了布衬的香云纱能轻松驾驭，能裁出最小的布块也不浪费，把刀口布用到极致。裁出的布块整齐划一，根据自己的喜好把布块进行排列组合，用珠针把相邻布块连接起来，再进行拼缝。新缝纫机上场，打底线只需把绕线器向右推，轻松搞定。穿针引线还能有自动穿线器来助力。开始拼缝我的小布块，很顺畅，没卡布，倒针也不用害怕，一点都不卡顿。拼布这样机缝就比手缝来得轻松愉快了。纵向拼缝好，横向来拼缝，上下点位对齐，这点很重要。拼缝好，分缝熨烫，想拼多大的布块，可根据自己的需要来拼缝。我一下子就拼了2大块，下期出成品哦，敬请关注。